春呐，春能遇到江面春呀。我刘姥姥耳朵在进大观园呐，看不见朋友的腿楚楚啊春呀，啊铃啊啊铃啊啊铃啊铃啊啊铃啊。到了，大观园到了。哎呦喂，怎么现在叫大观园娱乐文化股份有限公司了？哦，我明白了，现在是90年代，都叫公司都搞股份制了。哎，我晓得这块的头头是哪一个？怎么有人来了？领领的当经理了。春风无息老八方，春花盛开马八娘，当官员四季是春风光好，披红背篓宁可报。宝姑娘，她怎么了？都是二位并日相助，小将官里百花尊，林妹妹结花对你呀高，怡红院东堂吉祥，把儿一看眼长生生啊跳都是君去哪有？哦，将军你过奖了。宝贝啊！我必须迈步妻子与高高，同来你当我心忙，三儿经他计量下，莫在家里分瓦教。不讲了，农村法官听乡民，阿官来的才高调，青云发下可吹到，梨香园里啊不呀苗啊，女真是真不知道，流连忘返落小马呀。李姑娘、宝姑娘，我刘姥姥在此向你们3位经理请安了。哟，是姥姥你呀？哎，是什么风把你吹来的？人来有风，大概是闽南风是啦。哎呀，姥姥，你讲的是什么话呀？哎呀，林妹妹啊，侬忘记她了？我是扬州人，说的是扬州话。哎呀，姥姥。我们正好要到龙翠茶馆去品茶，姥姥跟我们一起去吧。姥姥难得精神，一起去吧。好了，给哟，公子你们一定回来，快请快请。哎呦，姑娘呀，好久不见了。哎，大家吃，那扬州土天啊，不要客气啊。这个高二爷最要喝的碧螺春，这个高弟弟最要喝的素儿茶，对不对？啊，这是林姑娘最要吃的盖皮肉。林妹妹刚聊聊还要吃盖皮茶，我刘姥姥要上一根小皮呢，3吃3，但是这个盖皮茶上把我吃法。哎呀，姥姥，你还是吃你的大木肉吧。哎，这个姑娘激动我喜欢吃大木草。我想想了，谢谢。哎，姥姥啊，你吃饭起来是什么事啊？哎呀，这个，哎呀，那个，这个。姥姥怎么这个哪个的？到底哪个？
我是不能说嘛的，我姥姥向京城打工啊，打工？姥姥，你年纪大了，有没有一技之长？当什么工？我在扬州乡下学过市场模特儿，参加市场表演队的，看吧。公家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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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公，公，公，没得关系，没得关系，我有基本能。还那个哦，还有呢，我家孙子变儿了。变儿怎么了？他上京城打工爬点粉。哎呀，姥姥。哎。官员自办也门西桥家，能得苦赚一技当，当人越紧难当难，你姥姥的身边万喜房。我们七外母也需要准备，我们蔡姨母也缺少准备。哎呀，好极了，好极了，好极了！谁会记得都没我老太婆的名字啊？大观园，金鸡辉煌高门家，富在富贵大龙好风光。别人里背后大字好人良，是今日今生妻子身中强。哎呦喂，风了子长了，东西长了，喂喂！哎呀，姑娘娘，我来了，白夫向你请安啊！你来了啊？姥姥，来了有什么话尽管说来。一来嘛，我想京城打工，三回今天嘛考下过来。二来嘛，我家孙子变儿，想在打工园中混口饭吃。没有问题。哦，三位经理，你们吃什么样的神手啊？公官不犯一正经章，反而写来苦担当。光教风雨天下客，受前途无言量。用大儿当反应，他的为女怎么样啊？为个话，我倒会，狗头白什么又买来买去。变儿啊，他也不会讲的，不行。那就到我们七外部来吧。好。七外不头啊，日子那这门前头挑大梁，搞不进去可是上安公领上有家。他晓得将近有多少5位数。不过反而他懂不懂电脑啊？电脑？脑子里有电，不要戳冰800冰的。哎呀，不是这个电，是那个电子计算器。计算？我家别人小学的时候书上都不这个，不来这个。姥姥，这样吧，叫班儿到我们菜业部来。菜业部是什么？菜业部去到厨房，班儿可以来相帮，红绿眼的如意水，妹妹家要手里香。我家别人叫声贵，
娘只会吃不会烧，头颈上去都抢出鸡，领导才叫伊踢下去。后来是。哎呀，姥姥啊，爸儿这不为那不为的，那他为些什么呢？不，会的东西也不少嘞。哦，他会斗三节、杀投资，会的打芦笋、插麻将，还有卡拉 OK 吹牛赛，哪边嘛，阿达里家当当响当。哎呀，姥姥啊，我到一个地方可以介绍他去呢。什么地方啊？老教授。哎呀，回来了，你哎呀，董事长这位经理啊，那可能我老大我面上帮忙嘞。哎呀，姥姥，现在时代不同了，口吻是文武气的事啊，没有一技之长，寸步难移。靠对门拉关系，此路不通。是啊。我问大姐。哎呀，喂，屋里多更漂亮，我的妈，将来怎么啊？姥姥，爸儿还年轻，等他学了本领，再来应聘啊。是啊，姥姥，如果同仁条件下，董事长总会没你姥姥的面子的。时代变迁靠真才，无能无用难登台。姥姥为家训儿孙，有用之才，来